首先联系积极的电源，三项380伏三项，然后零线三根活线，连好之后打开积极电源，这个就打，这个是打开。你把它关了，把它关了，不是？啊，先等一会儿，充电了，看到有点没气了。哦，电瓶器的是吧？等一会儿你让电瓶器。行行行。一点电没有了。打开之后，手柄显示所有轴回原点，然后点 OK， 很积极。现在就是所有轴已经在这个回到机械原点，然后我们就是台面上放一个固定一个材料，然后再找到这个材料的原点，然后清零开始工作。现在我们移动一下 S 轴，然后 Z 轴。假如我们在这个位置，在这个位置，然后以供电为原点，然后我们需要把 XY 清零，XY 清零，也可以 Z 轴清零，但是清零的时候必须这个刀尖挨着材料的表面。现在我们对，现在我们用那个对刀块，然后直接清理。对刀块，然后你拍一下这个菜单加 on， 我往上抬一下。菜单加 on。暂停，开门。把对刀的速度给改一下，太慢了。合适吗？啊？对刀。可以。它的对刀速度都改。那我再给你改一下，太慢了。XY 的原点确定之后，然后插上 U 盘，然后找到文件。U 盘。然后这是可以给你放一台掌文件。零。然后确认。确定这个是设的是工作速度，工作速度，这是工程速度。那这开始 ，OK。现在主轴机动开始工作。
整个的。哎呦，大家心想的，这是真的车间吗？可以了，是吧？